嗨，三年级的小朋友，老师呢要来复习句子啊，我们要来复习这一册哦，从 Unit 1到 Unit 4的句子。好，首先请你看这个白板。Is it a bird? Is it a bird? 还记得这个句子吗？Is it a bird？这个问句有问号的问句，老师把音调提高，那你要回答什么？Is it a bird？请问我这句对不对？It 指的是什么？动物的它，对不对？可是怎么会回答是 I 呢？怎么会回答是我呢？我这个人呢？啊，不对。好，那要哪一句？Is it a bird？这句不对哦。这个呢？Yes, it is。啊，问 it，动物的它。啊，所以你就回答 it，动物的它。Yes, it is。好，那你要看到这两个字相反，is it？那这边是 it is。哦，那这个句子的第一个字母要大写，所以这个就不用，对吧？好，那老师再问你哦。Is it a bird？这个。No，不是对不对？那 No 怎么说？No，it isn't。这个不是 bird 吧？好，所以你看也是 it 啊，动物的它 isn't。好，那你会发现老师为什么把 isn't 用这个红笔画起来嘞？它是什么？它有一个撇，对不对？好，它有一个缩写撇。所以呢，isn't 是哪两个字的缩写？哪两个字的缩写？Is not 的缩写，对不对？所以你也可以讲 No, it is not。哦，句号，对吧？好，这个是 Unit One 的，好，Unit One 的句子。好，小朋友换这个句子。Are you a girl？哦，老师的音调又是提高。Are you a girl？所以你是要回答 yes 或者是 no，对不对？可是这个答案对吗？Are you a girl？问 Are you 你，对不对？那怎么会回答动物的它？而且 girl 就是一个人啊，不是这个 it 动物的它，对不对？所以这个句子是老师又故意放错的，那要怎么改呢？Are you a girl？这样才对哈。Yes, I am。问你 Are you？回答我啊，是啊，我是，好，I am。对吧？好，那如果是这样呢？Are you a girl？
那这个是个 boy，对不对？所以这句话就不对了。那变成什么呢？No, no, I'm not. I'm not. I'm，你看，老师又用红色的画起来，那这个有一个缩写撇，所以它是两个单字的缩写起来变成一个单字。那请问呢，是哪两个单字？哦，就跟这个上面一样哈。Are you a girl? No, I am not. 那所以跟上面这一句 "Yes, I am" 是的，我是，那多一个 not，变成不是。No, I'm not. 或者是 No, I am not，对吧？好，那再看老师的变化哦。哦，因为老师没有这个人的图片哈，那用动物来代表像人一样哈。Are you tall？看到吗？我先把这个动物先代表人哦。哦，箭头指的 giraffe 是人哈。Are you tall？我们问这只 giraffe，Are you tall？你是高的吗？Yes, I am。giraffe 呢，这个长颈鹿就回答 Yes, I am。我是高的，也可以，对不对？Are you tall？你是高的吗？Yes, I am。小朋友，为什么他这边没有加 a？刚刚不是 a girl 有 a 啊？那为什么这里没有 a？因为他是问高的形容词，啊，形容词不用加 a，不会说你是一个高的，这样怪怪的哈。你是一个女孩吗？这样是对的，女孩是名词，是一个人。那这个高的形容词，你是高的吗？好，alright，好。那如果换这个，Are you tall？箭头指的，那就要回答这个，No，I'm not，或者是 No，I am not。对吧？好，小朋友，再来。接下来这个句子哈。Are you a teacher？这个图。Are you a teacher？这个图，问你哦，刚刚。的句子哈，很像，对不对？也是问你哦，要回答我。Yes, I am。哦，老师少了一个句号，对吧？问你，you 回答 I，对不对？好，那我把这个换一个卡片。Are you a teacher？这张，Are you a teacher？No, I'm not。哦，就不是了，对不对？No, I'm not. I am a student。好，如果你说不，我不是，然后你要进一步讲正确答案。I am a student，或者是 I'm a student，对吧？好，小朋友，如果是换这样问别人，他。好，问别人，他来这个，Is she a teacher？好，刚刚是 Are you，现在变成问女生的她，She，Is she a teacher？请问这样回答对吗？Yes，
但是是 I am 吗？问 she 耶，我们在问女生的她耶。哎，她是老师吗？你说是啊，我是。哦，答非所问，所以不能这个，对不对？那改成什么？是这个还是这个？哦，问 she 当然就回答 she 啊，对不对 ？Yes, yes, she is. Is she a teacher? Yes, she is. 问 she 就回答 she. 好、哦、，is she? 那问句是这样啊，回答句是 she is. 颠倒，对不对？好，好，再换这个。好，换这个。Is he a teacher? 这个。Is he a teacher? 嗯 ？Yes, she is 吗 ？Teacher 哦，那这个嘞，这是 student， 所以不是 yes。而且他也不是 she， 我现在是问的 he， 男生的 he， 对不对？哦，所以这不对，这个整个都不对了。好，所以应该是 no， no， I'm not 吗？你问 he 也怎么回答 I？ 哦，又不对。好，所以要有 he 呀、啊。这样对吧 ？Is he a teacher？ 这张图哦 ，No， he isn't。这才是正确的。好、哦、，he 问 he 回答。那 isn't 谁的缩写？刚刚有讲过哦 ，is not 的缩写，对不对？啊、哦，刚刚有说 is not 的缩写。嗯，在这里，啊、嗯，所以我可以说 ，Is he a teacher? No, he isn't. 或者是 No, he is not. 好，都可以。好，接下来呢，换这句。那这句跟刚刚不太一样了。好，这个问句呢，不需要把音调提高。好，所以他回答不是 yes 或者是 no。Alright， 好，那现在请小朋友看喽。Who's he？ Who's he？ 假设这是你的家人哦，所以你都回答我的家人哈。Who's he？ 好，问 he 对不对？我刚刚是说 he 哦。Who's he？ 那就回答 he。He's My father， 我说全部都用 my 我的好来回答 ，He's my father， 对吧？好，换这个女生 ，Who's she？Who's she？ 那就回答 she 哦 ，She's。My mother. Alright. 好，那这次呢，老师把句子呢一起来复习。那你要搞清楚哦，哈、哦、，Unit One 到 Unit Four 的句子哈、哦，问什么，看问句问什么，好，然后回答句就回答什么哦，不要回答错了。好，老师刚刚的讲解，如果你不清楚，你可以把影片好倒转回去看，或者是重复看哦，因为我们今天要做线上小考哦。嗯 ，All right， 小朋友加油。